掌声代代，掌声心声，你好吗？唔该，我依家想介绍自己，我叫伊达仁弟，我今年22岁，我未结婚，我嘅身都有175个，我嘅体重有71公斤，我胸围高，我唔健康，我唔识煮，但系我识煮猪肉，我已经做过喺雅加达两年。2020年到2022年，我嘅老板系中国人，我嘅老板有6个人，我嘅老板我只有3个房间，都买2个厕所。我嘅工作系运送、卖送、清洁、保洁、洗衫、冲衫、照顾小朋友、洗水、接水，都买照顾宝宝60五岁。我是照顾老人家、照顾小朋友。我而家学紧粤中国中，仲咪学紧广东话。我想做满社联合约，我会跟叻做嘢嚟猫路杀到会搏在。我希望代代成长正我，唔过世代代唔过世先生，再见喺香港，拜拜。